12月16号，有媒体拍到应采儿带着儿子 Jasper 现身机场，这也是陈小春宣布她怀二胎喜讯后首次现身。当天，应采儿身着一件粉红宽松连帽卫衣，搭配了一条灰色打底裤，穿了一双黑白运动鞋。她戴着口罩，梳了一个高高的马尾辫，十分少女。虽然应采儿穿着宽松的卫衣，但是仍然难掩圆润的小腹，韵味十足。一旁的 Jasper 穿灰色的外套，搭配一件红色裤子，跟在妈妈身边非常开心，走起路来都很欢脱。12月7号，陈小春在台北举办演唱会，老婆应采儿、儿子 Jasper 也到场支持。陈小春现场宣布妻子应采儿真的怀了第二胎，刚好三个月，但是是男是女还不知道，让全场歌迷全部嗨翻。应采儿也开心地摸着肚子，随后陈小春甜蜜说谢谢妻子。